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就这个鱼钩这个线怎么绑啊？然后就是把这个线怎么绑在鱼钩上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。由于这个鱼钩比较小，然后线比较细，不太方便看，然后我就找一个粗的绳子，然后说找一支铅笔代替这个鱼钩。咱用这个铅笔代替鱼钩啊，这边就是说绑线的这一头，然后说这个线是这个样子的，比较粗啊。首先找到线以后，咱们把它对折一下，啊，弄成这样，然后就把它按在这个鱼钩上这一头上，就按在这上面，用手指按上，以后，你找到短的这一侧，短的这一侧你就开始往上绕。就这么绕，用短的这一侧压住，就是你整的这一头，然后绕个6到7圈，就使劲啊，绕六到七圈以后，就你已经把这个压上了以后，然后你再把这个头穿到这边这个圆形的这个弧里边，穿进去。就穿到这里边以后，你拽这边，拽另外一头长的这一头，你就拽，你拽长的一头，这个圆弧就会慢慢的变小啊，就会慢慢的变小。同时短的这一侧就会被这个圆弧给压住，然后你使劲拽就可以了。这会儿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使劲拽也拽不动啊。大家看一下啊，使劲拽，一点事儿没有啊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头这个地方，就是比较长的话，你也可以用剪刀把它给剪掉。好了，关于这个鱼钩这个线怎么绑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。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明白的，可以下方留言啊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点关注啊。最后谢谢大家观看。